冷穿棉袄嘞哦嘞哎呦，天热扇扇子，知否就是我呀。就是我呀！为什么会带来下雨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有多雨下天？是个难题。不知道对奥秘弯弯浅浅，只会简单不简单。不知道对奥秘弯弯浅浅。什么？又不简单。注意了，福尔多城就要到了。是吗？在哪儿呢？在前面立交桥的左侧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在那儿。我看看。你们看，一座高楼真高，得有100多层。丹尼，你看这座更高，起码有200层。大家坐好，我们要下立交桥了。哇，这么多的高楼数都数不过来了。这就是银河大厦广场。听说明天的落成庆典，连环球探险的老船长和海尔兄弟都来参加。你们也是来凑热闹的吧？你们5位到了。非常感谢你啊，小伙子。谢谢叔叔。不客气，再见了，朋友们。再见。再见了。爷爷带着你们快点啊！来了来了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现在是子夜0时，天气晴好，风烈2、3级，最高气温摄氏20度。真好看。可鲁德，大半夜的你要去哪儿啊？你猜呢？我看呐，你是想到银河广场。你怎么猜到的？因为我们也想去呀。小声点，别让爷爷听到。什么事儿不想让爷爷听见呢？啊？爷爷，我们想。哎，你们想不想去看看银河广场的夜景啊？肯定是最前卫的设计师的作品。可鲁德，你看呐，哇，这么大的喷泉呐！它喷水的时候一定特别好看。喂喂喂！这是一个声控喷泉。我说嘛，前卫的设计。好玩好玩。
长啊？是有声音，好像是在刮风吧？不可能啊！广播里说今天天气晴好，风力2、3级。真奇怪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哪来的强风啊？快离开这里，快点！哎呀！这哪像是2、3级啊？是广播里说的，能怪我吗？好了，别争了，快点离开这里，孩子们，快点！这风也太大了，还来回来去的刮，爷爷小心，这都跟台风差不多了。离开风高向右。爷爷，你看啊！是警车。警察先生，您来得太及时了。警察叔叔，我们在广场受到强风袭击。什么强风袭击？好大的风啊！我想你们这是跟我在开玩笑吧？我们没有跟您开玩笑。知道这里要举行什么活动吗？请你们到警察局去解释吧。哼，去就去。对，据说还损失很大。是的，是的，时间大约是在凌晨2点左右。他们说像台风一样，准确的说是2、3级的台风。刚才就是有大风嘛。马上开始进行修复，太好了，拜拜。明天上午局长要亲自过来和你们谈，当然还有心理医生。心理医生？明天我们还要参加广场的落成庆典呢。就你们？先生，我们是佛多尔市长请来的。你想什么呢？说句话呀！我在想，为什么别人不相信我们的话呢？因为别人没有看到刮风呗。为什么别人没有看到呢？因为风只在广场里刮。为什么风只在广场里刮，不在别的地方刮呢？因为市民们请注意，今天白天晴，上午短时间有风，风力4级。天气不错，看来庆典能够顺利的进行。报告市长，昨天夜里老船长和海尔兄弟5人离开宾馆后一直未归。好的，马上通知警察局，请他们协助一下，尽快的找到他们，快一点。是，马上联系。做什么实验啊？银河大厦设计有问题。警察叔叔，您别急呀，这仅仅是刚刚开始嘛。那结果又会是怎么样呢？如果电风扇的风力是3级的话，我们人为的把它加强，你们看。怎么个加强法啊？海尔哥，你倒是快点呀！好，你们注意。先生，您没事吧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是瓶颈效应啊！瓶子的瓶，长颈鹿的颈，对吧，海尔哥？说得对，克鲁德。所以，从任何角度吹向广场的风，银河大厦都会对它形成瓶颈效应。这是设计过程中没有预料到的。准确的说，这是失误。天哪，待会儿还要有4级的风呢！老船长，您得想个办法啊！我们得马上去见市长，劝他取消这次活动。对，我们马上行动。海尔哥、可鲁德，快点啊！我想再请个心理医生会更好。
对不起，请你们多原谅。可以可以，我们快走吧，走。哎，小朋友们，再见。就是我呀。